季中花，你空该阿婆让路让开花。唱着一首创作的《季中花》，音乐人郑朝芳唱出童年记忆中阿嬷美丽的背影。有一天呢，经过月光下的菜园，觉得菜园里面怎么开了一朵白白雪亮的花？原来那是一朵开在我阿婆头上白了发的季中花。阿嬷的发髻铭刻在心，选择艰辛的音乐创作路。郑朝芳的名字里背负着县长父亲沉重的期许。我爸又跟我讲说，你是朝廷的方针，是法律。放弃法律人的大好前途，郑朝芳坚持人生必须朝自己的方向走。2008年入围金曲奖备受肯定，背后经历着家庭革命，让他记忆犹新。我爸2年没跟我讲话，那你怎么跟他相处？就像猫一样，早上呢，反正他很早出门啊，然后晚上就偷偷溜进去。从创作出发，郑朝芳逐步实现自己的梦想。如今坐上主播台播报新闻，从音乐踏出的另一个起点，还有无限可能。爱好重够了。好，这是海陆。那丝线版呢？爱好冲狗味，我喜欢唱歌。爱好冲狗味，爱好冲狗味。